惊喜。完美降落。哎，雄鹰展翅啊！原来我这么雄伟啊，翅膀像山一样大，体型也更完美了。哎，影子怎么没动啊？这是谁的影子？怪物！大怪物！救命啊！我飞得越来越好了。我肚子又饿了。好大的风！怎么回事呢？明明飞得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摔下来了呢？我知道了。是谁把苹果都吃了？小一点，用气味识别芯片扫描一下。闪电，苹果是不是被你吃了？我最近训练太刻苦了，需要补充大量的能量。看到桌子上的苹果，没忍住就吃了。那你的训练成果怎么样？我现在的飞行技术，全宇宙无人能及。以后请叫我花样飞行小王子。警报！警报！警报！有声！警报！是老鹰阿吉！宇宙回退，不好了，有怪物！别着急，我们马上就来。显示任务坐标：目的地森林边缘。宇宙护卫队，出发！出发！是。风暴击车，彩虹击车，闪电击车。准备降落。是。怪物，真的是怪物！它有两只像山一样大的翅膀，幸亏我跑得快，不然我就被它抓走了。大怪物，你不是老鹰吗？怎么还有你害怕的东西啊？森林里应该没有比鹰更大的飞行动物了，这不科学呀。放心，我们一定会调查清楚的。调查怪物真相，太棒了！快出发吧。他们要走，等等等等，我也去。只有我见过那个怪物，你们可能需要我的帮助。太好了，走，出发。阿杰，你确定那个怪物就在这片森林里吗？好，我先去观察一下。闪电飞速。闪电小心。那个大怪物这几天一直在这附近转悠，他不会是要做什么坏事吧？这就是阿吉说的那个怪物。彩虹风暴，我看到那个怪物了，他们朝你们那个方向飞过去了。他在那儿。快跟上他。等等我。奶嘴儿，彩虹，你看见怪物了吗？就在前面。皮皮，皮皮，风暴。皮皮，皮皮，那是谁啊？皮皮，是长鼻猴爸爸。宇宙护卫队。请问你们见得过我儿子吗？你儿子？他叫皮皮，很早就出来了，到现在都没回家。
平时他早就该回家喝奶了。喝奶？那这个？啊，这是皮皮的，你们在哪儿捡到的？在怪物出现的地方。怪物？什么怪物？是特别可怕的怪物。啊，难道皮皮被怪物抓走了？先不要着急，现在还不能确定皮皮是被怪物抓走的。我们先帮你找皮皮。可是森林这么大，怎么找呢？我有办法，小一点，用气味识别芯片扫描一下。有线索了，跟着小雨点。啊，我也去。您最好还是先回家去等他。如果皮皮回家了，发现家里没人，一定会着急的。这，好吧。宇宙护卫队，出发。是。皮皮，你一定要平安回来呀。皮皮的气味到这里就消失了。咱们分头寻找。是的。是谁？啊，哪儿跑？啊！好快呀！我明白了，风暴彩虹，我发现它了。好像不是怪物，只是个简易的飞行器。飞行器？好的，你跟住它，我们马上过去。彩虹。是的。我就说嘛，不是怪物，怎么会有比我还大的飞行动物呢？这下就不用怕了。它的飞行轨迹特别奇怪，跟住它很困难。加油，闪电，你可是花样飞行小王子啊。别跑，花样飞行小王子来了，我一定要追上你。哼，我控制飞行器的技术越来越好了，飞行原来是这么简单啊。嘿嘿，哇，在天空飞翔的感觉真是太棒了。哎，那是峡谷，那里肯定很好玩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风暴彩虹，这个飞行器是靠风力滑翔飞行的，现在它往峡谷那边去了。靠风力滑翔？啊，不好，峡谷里没有固定风向，它进入峡谷是很危险的。闪电，快追上去拦住它。好的。哇，学习飞行，我想学飞行。飞行？那可是我们鸟类的特长，你这样做是很危险的。我知道了，可那是爸爸的梦想，我想给他一个生日惊喜。生日惊喜？要不这样吧，皮皮，皮皮，爸爸，皮皮，皮皮，生日快乐！爸爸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这是我们给你准备的生日礼物。生日快乐！准备好了吗？一号！爸爸的愿望实现了！哇，爸爸真的很高兴啊！好好享受飞翔的乐趣吧。救命啊，我恐高。啊，什么恐高？皮皮，你爸爸明明恐高，
你怎么会认为它想飞呢？是啊，你怎么觉得我想飞呢？你每次休息的时候不是一直高兴地望着天空吗？你以为看天就是想飞啊？不然是为什么呢？这个是因为这种树叶吧。长鼻猴经常吃这种树叶，但是这种粗纤维的食物很难消化，所以每次吃完树叶就要在树枝上仰着头休息，不然就会不停地打嗝。我好尴尬呀。来，许愿吹蜡烛吧。哈，吃蛋糕了。虽然长鼻子能让我声音更洪亮，但是吃东西不方便啊。